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塔塔。最近天气又湿又冷，忍不住又想要吃锅物了。尤其是这种带有一点辣的锅物，吃了身体暖乎乎，超过瘾的。这一道蛋蛋豆乳锅做法相当简单，只要加入自己喜欢的材料，不管怎么煮都超好吃。高汤的部分你可以省略，用水来替代。我喜欢汤的层次多一点，会简单做一个高汤。这是市售的昆布柴鱼包，大概用1000cc 的水来煮就可以了。滚了之后转小火，大概煮个5-6分钟，让味道释放。如果家里有昆布的话，可以放一小块进来浸泡，味道会更好哦。我们先让它炖煮一下，来准备其他的材料。锅物当然少不了金针菇，我们全家大小都爱。很多人问金针菇要不要洗，有人说洗了会让营养流失，有人觉得不洗心里过不去。金针菇靠近地的地方稍微的冲一下，不要用泡的，是我比较常处理的方式。我今天没有买一整颗的大白菜，改用这种娃娃菜来煮，两种都很好吃，大家都可以试试看哦。把蔬菜清洗干净，沥干水分，准备2-3株青葱，葱白的地方像这样剖半，然后切成细小的葱白。葱白的分量大概这样就够了。青江菜梗的地方可以切一刀，然后撕成2半。我觉得青江菜还蛮适合这个锅物的，喜欢山茼蒿的人也可以用山茼蒿。酱料的部分这次蛮简单的，材料表在上面，请自行取用。我用了1大匙的辣豆瓣酱跟百味增调和。今天我懒得做辣油，用了2大匙的韩式辣椒粉，简单的替代。想要用辣油的人可以参考我之前影片的示范。这个是研磨好的蒜泥，大约是450克的绞肉，分量有多一点点，用剩下的部分可以直接拿来拌饭吃，很下饭哦。现在高汤已经煮好了，把昆布取出来，汤包也一并取出来，把火转大一点点，加入一点清酒，准备300克的蛤蜊，这是已经涂好沙的了。等汤滚的时候，把蛤蜊放进来煮。我喜欢用一点蛤蜊帮料理提鲜，嫌麻烦的人用一点味精也是可以的。这个高汤呢，主要是增添风味用。蛤蜊开口后，我会再煮一下，让鲜味释放多一点。现在把火关掉，盖子盖起来备用。我自己喜欢用铸铁锅或者压力锅来煮饭，除了比较快之外，也会比较不占空间。通常煮个10分钟，焖12到15分钟就可以开饭了。如果你家里是用感应炉的话，我会非常推荐你用这样的铸铁锅来煮饭，因为它有一个内盖，保温性更好，可以阻挡水蒸气滴到煮好的米饭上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土锅专用的饭锅来煮，就看你自己喜好了。趁煮饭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来炒绞肉了。先开中火热锅，等锅热了之后，直接把绞肉放进来腌。如果锅不够热，肉会出比较多水，不太容易炒香。把绞肉摊平，先让一面煎出焦香，不用一直翻炒，静静的等待就可以了。等一面煎的差不多的时候，再来翻炒。一开始绞肉会先出水，依照当天的状况来调整火力。火开大一点点，先把水分逼出来，油脂才会出来哦。锅里看到液体越来越透明的样子，就表示油脂出来了。等绞肉表面煎到有一点焦香，就可以放入调味料，把蒜泥跟葱白放进来拌炒，充分的炒出香气。接着把味增跟辣豆瓣酱放进来，还有1大匙的蚝油提鲜。现在锅底比较干，呛入一点酒进来，充分的炒出香气。等到绞肉都炒上色，放入辣油或者辣椒粉。放入辣椒粉的时候，记得火关小一点点，慢慢的炒。如果锅底比较干一点，你可以加入一点点水呛一下，直到这个绞肉都被炒得红红的，炒匀为止。现在把火关掉，把这锅炒好的绞肉放一旁备用。这时候呢，把高汤先过滤出来。
我们大概取用500cc 左右，剩下的高汤呢，先放着备用，等一下续锅的时候会用到。把高汤放到铸铁锅里面，接着把娃娃菜放到汤底，看你喜欢多少放多少，尽量铺满。这种锅物当然少不了豆腐啦，用木棉豆腐是最好吃的了。把喜欢的材料慢慢的摆设一下。如果汤底的蔬菜铺得不够满，现在材料就会比较容易东倒西歪。最后再放入一些不同的菇类跟玉米笋，想这样美美的端上桌。最后就是这个无糖豆浆了，建议豆浆要先退冰再加入，比较容易跟高汤融合在一起。开中小火慢慢的煮，把这些剩下的蔬菜摆上桌，再来切一点葱花装饰一下。等这锅底的蔬菜都软化了，就可以放入刚刚的绞肉一起炖煮。放的量呢，就看你自己喜好咯。煮豆乳锅或者牛奶锅千万不要心急，火开太大，这样汤容易产生很多泡沫。大概所有的蔬菜跟豆腐都熟透了之后，就可以把绞肉慢慢的融进汤里面了。我虽然没有特别做辣油，但是这样的做法很简单又非常好吃，强烈建议大家可以试试看哦。现在饭也煮好了，可以开饭哦。哇！听到火锅咕噜咕噜的声音，我的肚子就饿了。这个带有一点辣辣的淡淡豆乳锅，冬天吃超过瘾。还有这个汤汁拌饭吃，超级下饭。好啦，那我又开动喽。嫩嫩的豆腐泡在汤汁里面，看起来美味极了。用这个豆乳锅煮的豆腐，咸味、辣味、鲜味平衡，非常对味。加上这个辣辣的肉末放在饭里搅拌搅拌，简直是白饭杀手。冷冷的冬天来上一锅淡淡豆乳锅，再幸福不过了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帮我点赞跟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